大家好，我是苏玉荣，今天要为大家诵读的是《大自然在说话》第3部分，土地。我是土地，我在高山上、山谷中、农场里、果园间，没有我，人类无法生存，而你们却把我看得一文不值。你们可曾意识到，我就好像这地球的皮肤，只有薄薄的一层，我也是有生命的。你们的食物能够生长，全靠我提供丰富的营养。但是我被你们过度利用、过度开发，被侮辱、被损害，就是因为你们，我只剩下不及100年前1半的厚度。你们注意到了吗？我正在逐渐化为一片荒芜。或许你们能够对我多一些尊重吧。我猜你们不想饿肚子，对吧？